这是发生在东莞某老城小镇的都市传说。一个叫小李的外乡小伙子，在老街的一家早餐店找了份工作，店主是一位年约50、身形消瘦的中年人，总以一副难以揣摩的表情示人，话语寥寥，仅在遇见熟识的老顾客时，才会勉强挤出几句客套之词。小李成了店内唯一的员工，虽然生意不算很好，但工作还是挺繁忙，每天要4点多起床做准备，一直忙到下午2点收拾妥当了才下班。但他对此并无怨言，毕竟包食宿且工资尚可，于他而言已是难得的安稳。这是栋略显老旧的建筑，1楼为临街店铺，而上面则是2层住宅。小李被安排住在2楼，老板则住3楼。因要早起，晚上小李通常于9点便早早歇息，但有时在午夜突然醒来时，总是听到一阵隐约的搓麻将声，还夹杂着女孩的声音从楼上悠悠传来。虽然觉得有点奇怪，但声音不大，他也没有多想，很快就习以为常了。时光悄然流逝，转眼间小李已在店中工作了差不多1个月了。他留意到这期间竟从未亲眼目睹老板家人的身影，也未见有任何访客踏足。白日里，楼上一片死寂，毫无生活气息，这不禁令小李心中疑云密布。那些夜半的欢聚，那个女孩的话音，她们究竟源自何方？那女孩，听声音语气应该是个小学生吧，为何从未露面？难道她无需上学？诸多疑问如同迷雾，缠绕在他心头，挥之不去。碍于老板平素的寡言与冷漠，小李始终未敢开口询问。终于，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一天晚上，小李决定一探究竟。午夜将至时，他一边喝着啤酒，一边屏息凝神，静候那一刻的到来。不出所料，麻将声再度响起，他借着昏暗的微光，悄无声息地接近3楼。房门紧闭，昏黄的光线透过门缝，透露出室内的模糊轮廓。他鼓足勇气，透过缝隙窥视，只见闪烁的光影与家具的剪影交织，却不见任何人迹，只有空气中的寒意和一种莫名的压抑感。惊惧之下，小李仓皇逃离。回到房间后，仍感觉后脊一阵凉气，让他彻夜难眠。第2天下班后，他找到平时谈得来的街坊客人闲聊，希望可以解开心中的谜团。一番交谈之后，他逐渐拼凑出一段令人唏嘘的往事。老板曾拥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，妻子酷爱麻将，常邀邻里友人相聚家中耍乐。女儿上小学4年级，活泼好动，这小女孩很是乖巧懂事，不用大人操心，一家子过得也开心快乐。只是偶尔会听到老板抱怨妻子只顾搓麻将，不帮忙打理生意。但一场突如其来的悲剧彻底颠覆了这一切。那是某年冬天一个寒冷的晚上，老板正忙着准备第2天要用的食材，老板娘还是跟往常一样，和几个街坊朋友在搓麻将。老板弄完了手头的工作，准备洗澡睡觉，发现浴室门还锁着。他喊了几声女儿的名字都没回应，一股不祥的预感袭来，他赶紧喊他妻子，让他拿钥匙开门看看。老板娘一听，麻将也不打了，急急忙忙拿着钥匙就奔浴室去了。门一开，看到浴室里水蒸气弥漫，水还在哗啦啦地流着。女儿就躺在地上，他一把抱起孩子，
拼命喊着，但孩子已没了反应，连夜送到医院，但已经是回天乏术了。后来一查，说是浴室里一氧化碳泄漏，中毒了。自此他们家就经常传出责备与吵闹声音，老板娘也没再打麻将了，整个人跟丢了魂一样。没过多久，她竟也想不开，在3楼做了傻事，留下了老板一个人。老板打那以后就像变了个人，像个行尸走肉一般，只是机械地维持着早餐店的日常，眼神空洞，笑容不在。邻里们对着接二连三的悲剧感到震惊和惋惜。刚开始时，许多人因为不忍或忌讳，减少了光顾，早餐店的生意也大不如前了。小李得知这一切，背脊一阵发凉。他告诉邻居，晚上总能听到那麻将声，还有那小女孩的声音，难道是……他禁不住的汗毛直竖。街坊安慰他说，可能是老板在看以前的录像呢，是想孩子了吧。然而这个解析并没让小李安心，他决定赶紧找别的工作，离开这个伤心又诡异的地方。当夜，小李独自返回房间，思绪万千，既为老板的遭遇感到深切同情，又为自己身处的环境感到一丝恐慌。冬夜的寒风似乎比往日更加刺骨，他匆匆步入浴室，开启花洒，温暖的水流冲刷着身体，水汽迅速弥漫，将他包围。就在这一刻，他忽然忆起那场悲剧的细节，不自觉地望向窗户，确认是否已留有通风的间隙。就在视线游移间，朦胧的水汽中，仿佛有一双脚丫若隐若现。他顿时心跳加速，脑里一片空白，失足滑倒在湿滑的地面上，惊恐万分地望着那幻影般的景象，不知是真是假。那一刻，恐惧如潮水般淹没了他的理智，让他明白，有些事情一旦开始，就再也无法轻易结束。老街凶宅的传说仍然在小镇上空盘旋，而小李成为了又一个匆匆过客，带着无法言说的秘密，逃离了这个充满哀怨与幽灵徘徊的地方。至于那栋小楼，依旧夜夜上演着无人能解的诡异剧目，提醒着世人，有些伤痛永远不会真正消散。